好听点的人，真的是你要教育他。那是你儿谁做的？你告诉他做的。早安呢、啊？真是颜值的，你看他好无语。怎么了？好丑。你这样子，许可要怎么办？我也觉得很丑。走。早安。昨天晚上都没人开冷气。然后我真的撑着羽绒服睡觉，哎，我是智障啊！太冷了，我就一直跟旭哥说，哎，为什么那么冷？为什么会冷？他说，对，是有点冷，然后也没要处理这件事，然后我就睡觉了。我怕冷啊。对啊，你怕冷，你还带那么薄？对啊，因为我不知道会这么冷诶。你不知道我们会担心。怎么样？由摄影机就开始在妈讲这些。现在来开哥哥昨天买给我的。Hello Kitty， 巧克力，耶！哎，它里面是被骗了哦，它抽奖的是不是？它不是每个都长一样，被骗了。哇，我们今天在挑战，我们今天不要了，我不要吃那么多。哇，是双子星的，哇，代表你的心里面有其他的，完蛋了，糟糕。代表说你在他心中是有两份，没有，这也是我，因为我是双子，你是两个人的分量，干嘛闭嘴？我是双子座的。对，他就是吃完便便会长这样。OK 吗？干，我要拍 B 一个 B 六个。你还去带啊？不用啊，我有啊。你真的不会冷吗？啊，刚洗没有？不会冷。我们现在等下楼。不用带我。啊，公主请出门。王子也来了。哇，这个光确定可以？没有，只有你最反光，其他都可以。哦，没冷，但是下雪了。这次你们看的初雪吗？是，对，跟你一起看的，跟你一起看的。那你突然间听说把雪，对我来说是啊，要说是，是。我们今天一样是来旅游包车，这六天都是来旅游包车，包车真的很赞，我跟你讲，包车就是赞，真的一定要包车，包过车真回不去。包车真的是不舒服啊，昨天大家都睡很爽啊。你刚额头会痛吗？为什么额头会痛？风在吹啊。不会啊，没什么感觉。我的额头就跟女人的腿一样，没什么感觉。什么啦？在聊什么啦？不是啦，卡了。我靠！太扯了。什么？我靠！就是一种 locker 吧。你先想要我那个，请你公主请下车，给你红地毯，很好。帮我把那个粉红色的，对，粉红色肉。好哎、欸，你很用心要追我哎，白痴，这红地毯太小了吧？来，公主请下车。这个红地毯，公主请下车。色盲是不是？天色盲别人。我们的司机真的快要被污染死啊！告诉你很有创意，可是我一踩它凹掉。不要踩靠北，不要踩嘛，扑干嘛？你有病吧 ？OK， 我们到了这个车站，对，很漂亮的地方。凯浩买给我的好滋味，这应该真的是给我的吧？给你的。哦，我怕拍完影片你要收回去。花了我150块。天哪！我真的被他们笑死了。他乱加的，他直接乱。我看入境，我没查。真的没查。因为他有查，我有查。但是江佩玉说他是喜欢裸男，喜欢裸男的，好喜欢。那你要哦，赞！哎，站完了一个小时，拍了。很多抖音跟照片跟底片，点我们竟然可以拍一个小时，就蛮屌的。我们就出来拍照旅行团啊！对啊，这家店也太 Q 了吧，顺便拍超人的。
为什么这边比外面刚刚都冷啊？是吗？不觉得冷啊？我也觉得。是有感冒？外面好冷。有冷吗？超冷的。里面好冷。你们拿这个暖暖杯啊！你要感冒，别说这种不吉利的话。点些闪闪一起分这样子。对。哦、OK。番禺饭，一点点饭吧。OK。哇。哇，真的很好的味道哎。好的味道。就是我吓到了。那你讲讲，你讲讲。甜味，酱油甜味。哇哦，找到最适合的人了！来，你们形容看看。蓝莓得，有鳗鱼的味道，感觉它很是火的感觉。刚从海上拿出来，没有灵魂。先切吗？我把它切一切。谢谢哥哥。哥哥好贴心哦。怎么了？谢谢。很香啊，这边点了手卷跟整大一盘跟鲑鱼，还有海胆类的东西。海胆类的。Yeah。初恋的场景，就是那个缆车跟上面看夜景的地方，就是来北海道一定要来，被认可。可是刘德华刚才车上一直发出一些叫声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好听吗？啊，非常好听，非常好听。又被赞同一次，那你叫一声来给大家给大家听听。啊我真的，我真的觉得太无语了。真的是到哪都可以被称赞的，对啊，好屌。毕竟全部钻石到哪里都会是发光的。OK， 我帮你撑伞。谢谢你，好浪漫哦。开心吗？开心，这边真的很漂亮，喜欢这种罗曼蒂克的场景。罗曼蒂克？那我再说一次，我帮你撑伞，我发光看。我这样角度可以吗？可以。拍照吗？有啊， Hello Kitty 的。不是，我喜欢 Hello Kitty 啊，你们可以买那个雪茄给我吗？然后他们说让你去买，可以帮你做，让你去买。门票。我们现在来搭缆车。耶、yeah.。你要听这边缆车的歌吗？可以啊，我听。因为我之前来过这里，坐过缆车，感觉蛮高的。你的摇晃要小心。好。不晃会被撞到地上。哇哦哦哦哦哦哦哦！让身体放开自己。哇哦哦！等等，我妈在外面又要拍那个把我抱起来的那个影片。这边换我了。我平常呢，每天都重训四天，我一定不会让你摔倒的。好好好，漂亮，这里好拍哦，这里超好拍，哎、欸，这里好好看呢，这里太美了吧，可是超级无敌冷的。这边是初恋他们约会地方。哦，所以等一下我们要去约会。好啊，好开心哦。张浩跟凯浩在帮我做雪人。双浩，这样有 Hello Kitty 的感觉，有大便的感觉。Hello Kitty 长怎样？他们也不会带剪刀。我的 Hello Kitty 到底会有多劣质？那 Hello Kitty 好，再叫我下去帮我宝贝拍照。准备接受我们的辛苦制作的雪人，好，爱的告白，蒋菲玉，我们爱你，yeah， 我爱你，真的很像哎，好可爱，我们亲手制作的，你们好有心哦，愿意为你做好听点男人，真的是你要叫一下，那是你要谁做的？我不知道是他做的。
但是架是不用。你这部 YouTube 在拍什么东西啊？好可爱哦！我会做是因为你从一开始到之后都是一直发那好给的东西在群组。对。然后我是觉得说，可能本来一开始他很像开玩笑，但是他一直发就太认真了，真的很就是真的很喜欢。对。就觉得真的要做，真的是愿意为你做出这个好。谢谢你。那我可以拍照了吗？可以。一二三，呀！我们环保意识，我们还是要把它拿走了。我难过，做了这么久。再见。大家如果来还是可以找这个胡须，然后你们再自己去拼眼睛。那这个垃圾我们都带走了。带走了。耶！你是不是第一次看到那么热爱跳舞的人类？跳得好吗？你的眼神你眼神比他们说爱我还没感情。好了，不要耍帅了，头发都炸结了。你头发是高平山吗？他脸超帅，然后头发超级好笑，他自己不知道。三二一跳耶、好看啊，再一次一二三啊，好好看啊。我们拍完照了，嘿嘿。现在这里很赞，平地是冷的，可是我们这样比较山一点。管他的，反正大家一定要来这边。真的，我在这边很漂亮，就是一个景点，我们又玩了两个小时。那手都快截肢那种。你们听不到有多冷，你们看我的手，我是粉红色的。你的手是粉红色，以为整个脸变成粉红色的。我们要去收垃圾了。好乖哦。一二。下山路，我的手跟我的头发一样红，超红的，不是夜景，但是很漂亮。对啊，乱乱乱！你们在追小偷吗？拜拜。现在要去牛岛推荐的北海道的八音盒馆，啊，赶快进去！听说这里有3000多个八音盒，大家可以好好的逛一下。对，其实真的超多，就是逛不完。根本想说是什么博物馆，我们根本不想下车。对，很多很奇怪的，真的很漂亮。我就想，手艺都蛮细。是要看的吗？几百块。晚餐时间。我包菜。好，嘉文，那就先来吃烤肉。我要喝啤酒。你真的是小眼睛里面，我觉得长得好看的，因为我真的不喜欢，就是眼睛有点长这样子。我眼睛已经开始，已经有稍微已经不像以前那样，对，眼睛有点，对，有点衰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祝你生日快乐！哎，超自在，怎么放个肉干火那么久？不要放肆啊！你要学会过啊！好可爱啊！一二三，来张一二。祝你生日快乐！哎，我完全没录到，是怎么这么突然？怎么没？我想说，那是怎么一颗高架刚没戴眼镜？然后他说：“哦，这个是给他的。”这我就来抽你唇。为什么要这样下跪？因为我说你胖。不是你说我胖。你都不知道你自己错在哪里吗？我错在就是不该说位置有很挤。有很挤吗？不挤的。那为什么你要这样讲？我单纯调皮。好，传给你照片。